海报未来，农林渔牧拢总来。阿鹅报报农怎样？周三下午3点20分，渔广 Live 直播，报你知。亲爱的朋友，大家好，非常欢迎大家再次准时收看、收听阿鹅报报拢怎样？一字排开，我这儿有这么多的鸟儿，你知道谁是谁吗？知道了，我送你奖品。我扣零，我自己都不知道了哈。好，我们今天要跟大家来聊一聊东眼山。东眼山你去过吗？也许你在10几年前，或者是更早10-20年前，你也曾经去过这个地方，但是你不知道它重新再翻修过，不得了。3月份的重新开幕的时候，金姐郎基本上都在预约排队，准备要去看一看有什么样的新风貌。今天你就要把这一集的内容按赞分享给你周遭的朋友，因为你会看到很不一样的东眼山，而且带着大家一起慢旅，就是卡丘没想赶，不要说冲上山冲下山，不用，放慢脚步，因为我们要为大家开箱看到这个是云雾森林新地标东眼山。来介绍今天在现场的这位好朋友，这是我们林业保育署新竹分署的分署长，欢迎夏荣生夏分署长。分署长您好。我好，现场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夏荣生。来跟大家讲一下，重新改造之后有没有新风貌，令人为之眼睛为之一亮哈。我们的记者去采访的时候说，阿姐现在很不一样哦。我们慢慢讲这集你慢慢听好。但是我们先让大家知道，林业保育署管的范围很宽。我刚一问分署长才知道说是什么淡水以南、淡水河以南，然后嘞大安溪以北。这都是算你的范围，对，管得很宽，管得很多，管得很小，我们只管了2个里，有2个里，淡水河的8里跟苗栗的苑里，所以只管了2个里。这样讲起来好像很小，但是范围工作业务范围是很大的。举凡各位你想得到，台湾其实是一个海岛型的国家，但是我们的森林其实有很丰富的资源，这些大概都是属于你们工作的范围。还有些什么？对，事实上大家知道，刚刚安欧有讲我们的台湾的森林资源其实占了我们国土面积的60%以上，所以在这么广薄的国土林地上面，我们其实林业保育署负责的工作就是最重要的一个核心价值，就是让我们的林木的经营能够永续，然后能够让我们的生态能够永远在我们的生活周遭能够展现，所以核心价值的是生态台湾永续林业，这个是我们最重要的核心价值。那我们的工作内容呢非常的广泛，举凡跟森林跟防灾有关的、娱乐有关的，还有林业生产的部分，甚至是说保育我们现在在讲很多的保育的野生动物，那治山防洪这些大概都是我们的工作业务。太艰深的我们就给专业人士去烦恼，我们只要吃喝玩乐就好。所以我们今天只说玩乐的事情。那玩乐这件事情还真的蛮需要大众朋友一起来支持，就是说我们花了很大的心力去帮他做一个重新的整顿，是因为我们觉得森林的资源很值得大家来探索了解，甚至需要大家一起来守护。所以当我们这个设备通通都弄好的时候，你要了解你在台湾你住的是什么地方，东眼山，东眼山在哪里它到底可以有什么样不一样的森林的这个资源，还有它有什么样的国产材在里头，我们都要跟大家一起来看一下。那我们现在看到东眼山，你去过吗？这张图片就是门口有，我到过门口，不可以到此一游，拍了照片就跑掉了现在叫做东眼山国家森林游乐区。那过去30年，其实有很多人喜欢来，但是30年后，其实有很多地方也是需要再重新给它翻修一下的。这次真的是花了很大力去把它做了一个重新的整理。我们讲一下，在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很特殊的地理位置。接着给大家看这张照片，是我们分署长站在山上为抓定看下去这个叫做东眼山。那你看它的牌子上面写1212不是踏步1212，这个是一个什么样的代表？1212
好，其实刚刚在介绍东眼山其实东眼山它实际的地理位置是在桃园市的复兴区，好，复兴区，那离台北其实不远对，大概可以大概是1个多小时左右的车程，跟你从新竹桃园过去都是差不多车程，所以它事实上是台北周边这个北部地区的民众非常热爱的一个游乐的一个场域啦哈。那刚刚我站在那里1212，那东眼山最高的标高就是1212哈，不是立正站好的1212哈。那你只要到这个地标上面，那往上再继续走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俯瞰整个大台北或者是桃园地区的盆地，非常的漂亮。好，俯瞰是什么感觉呢？其实在这里看云海是很美的，不知道这张照片各位可不可以稍微感受一下，你站在那里往下眺望的时候，这么多人都在山脚下生活，这时候谁骂你，你都听不见了。对，好，这个是一个，就是我们站在这个角度往下看，如果你站在东眼山的话，看到就是这个景致。对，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这一张就是瞭望台，那这个瞭望台也是我们在去年12月的时候完工的那因为东眼山国家森林游乐区其实从民国83年的时候就已经成立了，那瞭望台同时也是在那个时候设立的一个设施啦那经过了这么多年，它当然必须要有一些改变，所以呢现在站在瞭望台就可以看到刚刚的那一张图片，你可以俯瞰整个大台北、桃园盆地，那天气好的时候都还可以看到什么呢？101，对，听讲会使看得到了，但这张看无啦哈，还是你目睭歹。没有，你真的在山林里面，如果你到东眼山，你会发现好像特别在这个季节的时候，它的云雾缭绕是很美很美的。可是天气不一样的时候，你会看到不同的景致。你可能看过很多照片，就是现在看到这张，你在它的山林里头。会看到太阳露出脸来跟你笑一笑，然后你可以拍一下照片哈，这也是东眼山一个很重要的森林特色。对，因为东眼山早期是一个我们的伐木的基地就在讲说森林伐采的过程，但是大概40年前，我们在这个相关的年代做了伐木工作之后，其实后面就种了非常多的柳杉，所以现在现场上面看到的这些照片，其实就是我们非常整齐，透过人工去营造的一个柳杉的人工林，所以你看它这么通直，而且一大片之后，那个视觉感觉是非常非常的壮阔。那你可以在这样壮阔的林相里面看到一点点的阳光从那个林间洒落出来，洒在你的身上的时候，那个感觉是非常温暖，而且非常的这个有意义的。真的叫做遇见森林森林疗愈就是在这里。那这个森林疗愈是你自己必须要亲自站在那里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们的观感声音啊、皮肤啦、感受啦、风啊，或者那个水汽啊，我觉得人生当中最重要，人来自自然到我有一个年纪以后，就发现好喜欢回到那个大自然的环境里面，不知道为什么。好像用比较科学的说法，好像消磁一样。我们在都市里面那个静电太多了那个各种电器啊什么太多。可是你去到山林以后，好像消磁一下，你就不会跑，你也不会烦躁，你也不会生气，你就自然而然的就在那个山林里面，让你自己可以沉静下来。那这份的沉静，欢迎大家可以来到东眼山的时候，你可以从这个瞭望台去看，然后你也可以在这里去感受。那其实这个季节里面，它有很多的鸟类，你可以去观察。我们等一下会各自介绍。你看，我今天不要卖一只都没有卖因为每一只都很珍贵所以今天这一集要锁定看，还要按赞分享。待会儿一一给大家介绍这些各种鸟类的观察，甚至接下来的萤火虫，接下来可能在暑假的学生可能会来这里玩耍，我觉得都是一个很好的户外的教学安排。那接着我也要透过这个机会来聊一下，就是东眼山其实过去30年我们重新做了一个整顿，那这个整顿之后，我们有没有在外观设施，还有一些我们想得到的地方，有了一些什么样新的风貌呢？
好，刚刚有提到了东远山的国家森林游乐区是在83年的时候设立，那相对的我们的游客中心，也就是为民众一般服务的这个游客中心，其实也是经历了30几年的一个这个岁月了哈。大家都知道，对哦，就是老啊，这个说不出口的老了哈。那当然资深，所以资深的设施设备，它基本上它还是有必须要拉皮的时候，所以我们就是利用从去年的年初开始，我们经历了大概1年左右的时间，整体做了一些外皮的拉皮，然后可能有一些比较这个旧的设施的一些改善。那重新经过1年之后，我们在今年的3月份，我们重新开幕。开幕之后有非常不一样的氛围。那像阿牛讲就是要鼓励大家到东远山去走走，你就可以看到完全不一样的景观特色。我跟你讲，我有一段影片，你看了就觉得会感动。你看一下这个影片，从30年前破旧的样子哈，老实讲，这个风吹雨淋一定是如此。可是这是珍贵的画面，那我们怎么样让它翻新呢？现在的东远山已经不一样了，从外观或者是内部，我们有了新的风貌，把现在的不管是我们的台湾的木业，或者是我们的竹编，通通把我们各自的特色可以把它放进来这个地方，透过更多生态的了解，昆虫啊，或者是鸟类啊，甚至让大家用积木的方法去手做，然后去认识我们的生态。然后在这里面你会看到许多在30年前跟现在比起来，相较之下差异很大，很不一样，就很现代化不同的东远山游客中心。在这个游客中心里面，它就会有很多看起来是无有设，就是我们还委托了无有设计帮忙做了很多国产的木材再利用，甚至永续的经营，就是把它摆在这里面呈现给大家来看。没错，没错。除此之外，我想也让大家看一下，因为改造之后，我们有很重要的3个馆。一个就是可以让大家来咨询询问，一个是观察，一个是森林馆。那我们也让大家，你还没去对不对？我们的记者已经去过了，我让大家先看一下，看什么呢？先看看我们在这个咨询的时候，你一定会先到柜台这边来，然后门口的地方你就会看到我们的山林制造。山林制造可以说是台湾在木业上面我们一个一直在推广的一个很重要的 logo， 也是我们很主力的一个产品，对不对？对，这也是放置在我们的东远山。这个地方是入门的门口。对，好，那在这里就可以做很多的咨询。那你可以了解台湾的林业、木业，这个就很大。好大的一个展示空间。对，这个就是改造之后的一个具象，你第一眼看到它的感觉。那这里面其实都暗藏的玄机哈，等一下也会再更仔细让大家看到。你一定看得出来，桌子是桌子，窗台是窗台，椅子是椅子，然后灯是灯。但是你去想想，都是台湾山林里面制造的。那这些成品都会在我们的现场卖场里头，各位可以观察得到。这也就是我们游客咨询处，还有我们的山林制造，在这个地方有一个，这可以说是台湾第一个最大的卖场。对，大概是靠近北部的地方，有关于山林制造的这样子的一个商品贩售的一个形象馆。是。那除了这个形象馆之外，我们还有一个展览馆。展览馆里面会有一个我们这个全部的景象在里头，然后呢，你也会看到很多你可以自己去动手去做的东西。比如说，我们用一只兔子，这个兔子也是透过像积木的方法去把它手做之后，然后明明是兔子是动物，可是让小孩子会用游戏的方法去把它做出来，这也是我们其中在观察所里面会看到的吗？没错，那因为早期我们的观察所现在是把它叫做东远山观察所，那重点观察2个字都是要请大家用眼睛去看，然后用心去体会。那早期我们的展示的方式跟作品其实都是比较传统的，比较旧式，可能是这种所谓的被动式的，你只能站着看去了解，从它的这个文字资料上面或者是图示资料上面去了解这些相关的地理环境跟相关的知识。但是现在的展示手法其实是比较不一样的，我们就是透过我们国产材刚刚一直在讲的国产材的运用的
基底来当做它配置的空间，然后透过我们的所谓的比较科技方式的，刚刚有看到用乐高的方式去呈现我们里面的一些动物的物种。那甚至呢，我们在植物的所谓的制造上面，早期我们看到的植物标本，拢是底下还植物标本的直接平平的贴在大咧遐，你都看到，那就是植物标本。对，跟起码哈都是透过立体的方式去展现出来的。所以你看到那个植物，哇，怎么是立体的？你到了户外，你去看到、观察到的时候，你就可以做比对。所以就这样子产生所谓的互动跟这个对谈的一个空间。那最重要的还有一个部分就是我们在地的竹产业，因为桃园复兴是我们台湾非常重要的桂竹产地之一，所以我们在我们的展示空间里面，我们也透过展示的方式，把竹产业的过去、现在跟未来发展的一些状况，我们也做了具体的呈现，让民众可以在这个地方，从小型的微观的室内空间，可以扩大为周边整个环境地理的一个想象。桂竹啦哈，就是不是单身贵族的贵族哈。贵竹，然后我就想到贵竹笋，然后那点在我公司哈，这个是桃园非常丰富的森林资产，那这也是国有财。可是你要坑一下哈，也都是坑一下哈但是如果我们会去给抽落来个做成是产品，然后变成是可以销售的时候，它就会变现。现在人常常在讲变现哈，那我们怎么把它可以变现呢？你来旅游，它就有机会变现，没错。好，那我们现在重新整理之后，希望可以带动的是，不是只有变现，是知识可以传承下去。因为很多的孩子可能到森林里面跑跑跳跳，手机都放不落来都没有再看了哈。其实爸爸妈妈这时候把手机放到口袋，你自己以身作则，先把口袋的手机收起来，那你就会让孩子们去感受到说，原来我可以去更认识这些大自然的环境。那改造过以后呢，现在是比较互动式的，对，然后比较用科技式的方法带进来，然后希望大家可以用不同的展示方式吸引大家的眼球，专注的去看。然后这些都是我们花了很大的心思在这1年当中把它完成的成效。除了这个之外，来分署长，我们还有看电影，有森林馆，森林馆，森林里面可以看影片的这个馆，也都是木头，也都是竹编。你看这个馆跟其他地方完全不同，就是把在地的特色融入了。对，而且那个竹编是我们桃园复兴在地的这个职人他们所创作的，所以竹子也产在桃园的复兴，然后制作的过程也是在地的职人，然后又在桃园东眼山做展示，所以不管是知识面、文化面或者是技术面，其实都可以同时在这个地方做一并的呈现。是，那我们其实在地的，包括像是小亨利木工，还有荣华竹业，也在这一次我们的整修过程里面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没有他们就没有这么好的环境可以看到。但如果你看了以后觉得说，台湾的不管是竹编或者是木业，有机会它也可以呈现在我们的家里面，或者成为我们的家具或者我们的装饰其一，那就是自然生生不息的带动，那把这些都可以带到我们的环境里头。那你看到那些影片的时候，就是希望可以透过这个影片的观赏的时候，你可以更加了解在东眼山这里它的特色。那除了它的特色之外，还有它的文化，因为这边应该是泰雅族比较多哈。对，这个是泰雅的大报社族，那它从早期其实从几个地方不同的地方所迁移过。那所以它其实它的地理环境跟面向上面跟泰雅的在地的文化其实有很大的密切关联。对，所以泰雅族的文化你就会在这里面看到，就在他的生活里头。那你说那只有木头竹编可以看，你不要急，今天还有很多可以看的，看小鸟儿还有美食，还有在这个地方不一样的风景都要给大家来看到。好，我们刚才讲到一个很重要的亮点，就是山林制造。山林制造这几年我们也在节目里面介绍过很多次，它就是希望可以把台湾的木材，把台湾的山林成为我们一个台湾的代表性的特色。那这些都可以带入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那怎么带进来呢？就是希望可以在这个制造当中，我们看一张图片有我们的小35度图。35度圈，35度圈这嘛是山林制造。来，这地方对。好，来盖小姐，这个有些什么样特色？来，各位这个听众朋友可以看到我们
这个图面上面的最左手边有一个叫山林制造，那山林制造事实上其林业保育署在这几年在推动所谓的国产材多元利用，然后希望把森林的所谓的生态服务的一个价值去提供给民众去知悉的一个政策方向，然后就希望能够借由山林制造这样子的一个品牌，去让民众来到森林里面，或者是不在森林里面的时候，可以想到森林的好处。所以就是透过很多文创商品的一些开发跟呈现，去链接人跟森林之间、人跟环境之间、人跟自然之间的互动的一个关系所出来的一个品牌。所以我们所谓的山林制造出来的这些商品，都跟山里面的环境、资源、文化有关系。那希望能够大家看到它的时候，就可以想到森林的好。那森林就在你的身边，对，这是山林制造。那我们新竹分署呢，刚刚有介绍，我们从淡水河以南一直到大安溪以北，所以我们辖区范围从新北、桃园、新竹市、新竹县、苗栗县，很大，还有一个马祖的连江，连江县，对，也是我们的辖区范围。那在这样的一个辖区的这个范围里面，那我们有5个森林游乐区。各位知道吗？我们的全国只有19个国家森林游乐区，我们的新竹分署就包括了5个。所以我们也希望说，能够为我们的森林游乐区提供给民众休憩、愉快、疗愈跟认识环境的一个空间之余，那我们也能够有一个品牌的建立。所以我们在这个山林制造下面又有一个所谓的3-5度圈，5嘛刚刚有讲5个森林游乐区，所以我们就用5来代表我们5个森林游乐区的一个概念。那希望能够串在一起做一些整体的呈现跟展现，让民众到了内洞我就可以想到观雾，到了拉拉山我就可以想到满月园，那最重要的我到东眼山我可以连其他4个一起想到所谓的森林游乐区。所以有一个所谓的3-5度圈的一个品牌的一个介绍。那我们也针对这5个游乐区里面的资源特色、环境特色，我们也制造了不同的所谓的山林制造的商品，然后提供给民众来认知。这下子就要给大家看一下，你看到这里在现场展示的这个这只鸟叫做什么？这是我们东眼山的上图片的一张，就是图片就是这一张。就是对，就是这一只东眼山的特色。对，这一只。然后刚才你看到那个，它是做成沙林。那沙林它是用什么做？它用木头做的。可是你看我现在这一只，它要举手，它举脚，举脚。东眼山这只很有特色。我其实刚有看到真正的图片，真正的图片就是它本身没有长那么胖。那这只把它做的比较卡通化，好可爱！我今天一到现场我就开心不已，怎么会那么可爱啦？那我们也趁这个机会给大家来看，来我们看本尊在这里，这只啦，你看是不是很可爱，对不对？好，对，这就是我们东眼山的，这叫什么鸟？红头山雀。红头山雀，有没有看到它的头是红色的？比较橘红色，对，红头山雀，它是山雀科的鸟，所以叫做红头山雀。是。那我们今天很难得让大家一次看个够，就是我一字排开。为什么要一字排开呢？因为这里有内洞、满月园、东眼山，还有拉拉山，还有观雾这5座森林这个游乐区里面，他们的特色鸟在这里。那当然要慢慢介绍了因为它的风景也是独一无二。先讲到内洞，内洞这个地方就是有我们的这个叫做水鸭角秋海棠。对，这只我先没讲，颜色比较深呢。这只叫做千色水东。千色水东，对，千色水东。有没有看到它的尾巴？你对，转个圈圈，有没有看到？可以让一点圆点。它都喜欢在那个溪流旁边，在那个石头上面你摇它的尾巴。摇尾巴，摇尾巴不是晃身体，是摇尾巴。摇尾巴，那它就会游，是不是？它就在那边摇，表示它栖息在那个地方，然后吸引你。这只是公的，这只是公的这是公的，母的不是尾巴没颜色。那你应该会喜欢我啊！你是公的，我是母的。对，这个就会摇。对，那因为内洞有溪流，是内洞的特色。各位如果有到我们的国家公园来看的话，内洞很大特色就是国家森林游乐区那它就是它的这个瀑布是很有特色的。
好，那这也是我们花了很大的心思去做的一个明信片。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是满月圆，又是另外一只了哈。满月圆，来你的脚，请问这只是叫什么名字？各位有看到也下巴下巴是灰色的下巴，灰喉三角鸟。灰喉三角鸟。哦，好，它叫灰喉灰色的喉咙，然后它有什么特色呢？它尾巴也会不会？它是在树上的，它在树上的，对，那个在溪边，这个在树间林间哦，所以说Hello， 你是在树上的哈。好，这个是在满月圆，你会看到它。那满月圆有一些什么样的特色呢？我们也同步的做了明信片给大家看到。满月圆其实也是一个很漂亮的地方。对，各位有看到那个圆圆凸凸的满月圆山，有没有很像那个？很像月圆的时候会那个部分其实就是早期在这个地方也是一个林场，可是伐木工人到山上去的时候，他都是10天半个月没有办法回家，因为交通距离太远，所以当他们看到哇，远远的山头有一个圆圆的，很像月亮，就知道快到家了，思亲的感觉，想家，都叫做满月圆。了解哈。好，满月圆之后，我们就来看到今天所介绍的东眼山就是你了哈。这只有什么样的特色？红头山雀，对，看到它的头是红，对啊，这是东眼山很漂亮的风景。对，主要就是那个人工林非常整齐划一的人工林的这个柳杉林，那在林间就非常的舒服。是，所以山林其实是我们很重要的资产哈。好，然后你站好啦，白谁哈？过来记假戏，这是我们拉拉山的黄山雀，黄山雀是1553啦。黄山雀色彩非常的艳丽，它有戴皇冠哦。对。好，各位，那你们认出这些鸟都有不一样的特色了哈。好，介绍一下，在这个地方，拉拉山是我们全台湾巨木最多的一个游乐区。是，人家都说我去山上看巨木，可是你到拉拉山，基本上你是被巨木包围着。对，它里面有非常多的百年、千年的巨木，那主要是以红块为主。扁柏为主，对，OK， 好，我们一次把这几个国家森林游乐区给大家介绍过了以后，再来还有一只，这个是在观雾，对，立贝林渠，对，好，这只也是很可爱的哈，对，3月才刚刚过，各位如果有发现新闻的话，雾社樱在我们观雾山庄前面有一棵非常大的雾社樱，每年的3月的大概第2个礼拜开了满树的。不是白色的花朵，非常的漂亮。OK， 就是这一株，各位把握时间要去拍照。今年、明年等明年。好，所以我跟你讲，大自然的美妙就是在于它不会一直存在这样的景象，一年四季各有不同。那你如果走进东眼山的时候，你一定要好好听一下鸟儿的声音。所以我今天要给大家听一下鸟儿的声音。为什么？因为我们做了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叫做明信片，给我明信片呐，明教的明哈，然后呢说可以扫进去 QR code 就可以听到它的声音了。我来扫扫看，就是黄山雀哈，我来试试看黄山雀叫的声音是什么呢？听听看，这个就是黄山雀，就是这只来偏丢了。这个就是黄山雀的声音，各位有听到吗？你可以想象，这在森林里面听到的都是这个声音的时候，真的是心旷神怡。好，所以如果各位你有机会到这个现场去的时候，这一些明信片都很值得收集起来。那不单单是还有我们这些，这叫周边商品啦哈。我们的记者去到现场还拿了一个这个来，这个我实在看不懂它是什么，可是据说它大有来头，你不要小看它。这个木头是几十年留下来的，对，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东眼山，对，来看一下啊，这是个我们纪念品，
对，纪念价值，这就是多啊，32年前就已经存在我们的游客中心里面的木头。我们利用这些废弃的木头，我们除了重新改装我们的游客中心的相关的这个装饰面，还有一些桌椅之外，另外就是拿这个来当做纪念品。你带着它，也带着32年的记忆，那延续往后更好的一些发展。是。好，各位，我刚刚介绍的这一串哈，这么多可爱的小鸟儿，他们还做了一个很棒的，就是做了可以折纸的。你看我现场这些一字排开没关系，他放了，他让他拍一下。这现场这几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从顺序内洞，然后满月圆，然后东眼山、拉拉山、观雾，好，这5只就是我刚才给大家介绍，在我手上可爱的布娃娃哈，这是小鸟。然后呢，这么多周边的商品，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多来亲近山林。那东眼山因为重新再开幕过，所以园区其实很漂亮，也欢迎大家都可以一起来。那我们刚刚有提到说，其实我们最重要的任务是把这国产材，就是国家的资材，都可以做一个很好的运用。可是有些人可能并不知道说，我的现在给扯了的木头可以随便砍吗？不行，好，那但是木头其实它是生生不息的，对，你要用它反而是可以减碳，还可以固碳，对，这个是不是请分署长能跟大家说一下？我们要认清楚，国产材我们有一个合法的认证标章，大家要守规矩的来运用我们的国产材。对，所以其实木材是要砍的。很多人都认为说，你抽查好像是把环境面向上面的一些资材把它处理掉了，所以会有一些问题存在。但是事实上，我们人有生老病死，对吧？哈，是木材所有的生物资源都是有一样这样的阶段，所以木头应该讲说树木它从小开始在长成的一个过程里面，它可以吸收碳，可以把碳吸住，没有错。但是当他到了这个成年的时候，比如说30-40岁的时候，他已经达到了他吸碳最大的一个效果。30-40岁的时候，依照木材的年龄来说，对的种类不一样，它可能会有不太一样的地方。好，就像有一些人他可能30岁的时候是壮年，有些人也许他到35岁才是壮年。那接下来壮年之后，他就会开始慢慢的衰老。这时候你的吸碳功能其实就逐渐的减低。那所以我们要在它最健康的时候，在走向可能稍微比较这个体力不好的时候，我们就要把它砍下来运用。那砍下来的这个木材，我们除了可以运用之外，另外它原来这个固着的这个土地，我们再种新的树木进来，它持续的在成长过程，它又吸收更多的碳。所以其实它是一个碳循环非常好的一个这个好处的嘞。对，所以木材还是要用，竹材还是要用。那我们用了之后，其实我们可以当做木家具啦，还有木装饰品啦，还有一些木材的灯饰，都可以多元运用。那也因为这样子的法采，杜阿贡木材其实不好随便砍的，所以我们国家也为了要让它有认证，所以我们有产生台湾木材看一下这个就是这样的一个标章。那大家只要看到我的木制品上面有盖了一个这样的标章，那或者是说我们会有一个 QR code 可以扫，你去扫了，你就可以知道它的履历。就像我们买菜，买菜爱怎样一起对下人种的对豆来，好，那有了这个标章，就表示这是我们台湾的国产木材，而且是经过认证的。我觉得分署长一讲以后，我发现对我们的观念上要知道说，人都有新陈代谢、世代交替。那可是你知道，人也有品种改良啊，迄囡仔哪起哪好啊，树啊地啊嘛是哪种哪好，所以其实到一个阶段，它有自然的汰换，那是正常的。可是你不可以拿着这个理由说，你我就要给凑落来用，不是哦，有时间性的哦。那他知道怎么运用它的时候，其实还是需要一些专业的人来协助。所以如果我们可以去运用这些木材，运用这些竹子，那该要用的时候砍来用，然后它又再长出新的来，那后代囡仔都他用啊啦，这个就叫做生生不息啦哈。那砍下来怎么样做一个好的木制品或者编织呢？我们看一下这张图片，你就知道说改造过程里面，我们找到了小亨利木材，还有这个荣华竹叶，让在地的职人帮我们做了很多家具跟灯饰。这里我们看到很多什么在地的东西呢？
我们现在现场看到的 S I 垮的有3个部分哈，一个是大家抬头看到最上面的，有没有看到这个灯罩？这个是竹编，这个是在地的荣华竹叶，他们的在地人利用在地的桂竹哈，这个桂竹，然后去做走出来竹编展示，然后它的编织的方式其实也有不同，所以透过这个竹编，除了振兴在地的竹产业发展之外，还有在地的工艺技巧、文化传承，那甚至也可以在整个视觉景观上面是非常赞的。好，那右下方有看到那个摆设这些很漂亮的文创商品的这些木材，它的桌子不是一般的桌子，对，下面的木材都是我们在地东眼山里面因为景观，然后或者是因为其他的这个必须要去处理的木材砍伐下来的在地木材的利用的小径木。那还有看到最左边有几座有关于这个竹子，这些竹子也都是在地的桂竹去透过它的制作过程把它做出来的，所以当你坐上去的时候是很舒服的，真的。然后窗台也是，然后整个的不管是灯座啦、桌子啊，都用了在地的一些东西来运用。可是你知道我们若公公吼，那木头提来定定的，就一张桌子看起来呆呆的啊，为什么人家那个有设计过的那个木头这样摆起来，上面放一片玻璃？忽然觉得那张桌子的质感都提升了。各位，这个就是我们讲的生活品味。对，我们要的就是这样子的生活品味。我不是只是拿了竹子、拿了木头来用，我要善用它，甚至是一个很好的工艺品。那这样子的使用的时候，我们的山林制造它的价值就会不断的加成效果上去。那当然有这么多人共同的努力，我们也希望欢迎大家可以来这个地方玩耍。可是如果你没有待在这里待久一点，你真的不知道这个时候的东眼山有多美。比如说接下来各位你一定要来玩玩，就可以看到萤火虫季。对，分署长，这是下人翕的，那就水啦，真的是我告诉你哈。那东眼山基本上4月到5月哈，大概是黑翅萤哈这一类的萤火虫哈，它的一个出现的一个季节。所以我们在东眼山，我们也有办类似的这个课程，那可以带着我们的民众到我们的东眼山去做夜观，它好像是一个不断电的夜观城市。对，你来个家里让我们点灯火，然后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到处都是萤火虫的光亮，一闪一闪的，非常的这个漂亮。真的真的，但是你不要破坏它，不要再抓回家了哦。我现在都不抓回家。以前有抓过吗？以前我带小朋友去玩的时候，真的有抓。那抓了以后，他们装在一个塑胶袋里面啊，看得很开心。可是我们开车回家的时候，他就把它放掉。不好意思啊，有吓到他哦。但是小朋友有感受到去抓的感觉。现在是不是说都不能抓？不行，基本上是观察啦，观察啦哈。好，不可以当那个不孝分子哦，乖哦哈。不是只有这样，它的日出也好美。我们给大家看到东眼山看到的美丽的风景，我们看一下晚霞，是晚霞。对，其实东眼山在天气还可以的时候，几乎每天都可以看到这么漂亮的晚霞，这好像明信片哦。对，你看到一颗圆圆的火红的这个太阳要下山的时候的那个状态，那你在林间去享受非常赞的所谓的疗愈，对，分多精啊哈。然后你看另外这张图片就是可能有团体的课程，他们带着大家在森林里面去享受那个芬多精，然后去做运动，然后去感受那个在地的宁静。那这一切你看到的这些图片都是在东眼山。那东眼山其实在这个季节里面看到云雾是很美的，所以各位接下来有一些可以报名参加的活动，来分署长告诉大家，我们可以来玩吗？当然可以，有桂竹笋，还有萤火虫。对，我们4月份其实最近的一个时间点哈，就是在下个礼拜，我们有一个实在好主意。帮我们把链接放上来给大家，谢谢。对，这个部分啊，就是你可以到游乐区里面去看萤火虫，然后去这个享受我们森林里面的芬多精之外，你还可以参加我们在地部落所设计出来的一个游程，去享受他们的桂竹笋，享受他们的手工艺品。那可以让你的身心调节上面达到最赞的一个程度。这是最近这个季节了哈，各位，其实我觉得一年你可以分不同季节去东眼山看看，然后包括说像接下来暑假的时候，很多孩子们会上山来，他们会去过夜吧，这个生活小达人，大家也会来玩。然后呢，到了8、9月的时候有
赏蛙青蛙王子的活动，很棒所以各位，你那个连结你要把它复制起来，你就会有很多很多活动可以共同的来参与。所以这次的东眼山有很多的活动，而且它重新再整理过后，真的是展开双臂欢迎大家来，给大家欢迎一下。对，欢迎大家来。你来到一趟山上，你可以回去有非常多的休息，然后也有非常多的正面的能量。我也要跟你一样去那个1212拍一张照片，因为从那里真的可以看到整个台北市，从桃园看到台北所以欢迎大家可以到东眼山来玩耍。那东眼山其实还有很多很好玩的地方，你可能要放慢脚步。我们有一张这个就是森林的图片刚才告诉我的，这个里面就可以有好多森林的步道可以走，然后你可以沿着这个步道往里面走，你就会走到各个不同的路径里头，观赏到不一样的东眼山，也把所有的美景和所有的芬多精，不要客气，让你一次通通把它带回家，好不好 ？OK， 今天非常谢谢分署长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好，欢迎大家所有的民众都有机会来到这个地方，非常的赞。对，欢迎大家一起来东眼山看看，重新整理过之后的地方真的是完全不同。那我们下个礼拜再见喽，谢谢分署长。好，谢谢，报名在下面连结哈，拜拜。